阵阵微风飘向远之、啊、未知远方。目前工作满档的王心凌，连到中秋节也是忙忙忙，趁开陆星星的约定空档开直播陪伴粉丝过中秋。我们是很想念我啊，我也很想念你们哦。窗外月光下，蒲公英在游荡，像野花闪着微亮的光芒，趁着夜晚找寻幸福方向。难免会受伤，弯弯小路上，蒲公英在歌唱，星星照亮在起风的地方，阵阵微风飘向远之、啊、未知远方，幸福也许漫长。月光，对，今天是一个很适合唱月光的日子。清唱展现心意，王心凌还提前向粉丝曝光了正在录制的节目桥段。这是我们大家做的菜。哎，对 ，Hello， 中秋快乐，中秋快乐，中秋快乐。这是我们刚刚帮我们自己做的晚餐，这是我做的。这是什么呢？这是客家汤圆，里面有小汤圆。我尽量在做的小汤圆，已经剧透了这么多。圆圆吃汤圆，看到一帮浪姐又重新聚在一起，期待姐姐们新节目火花啦！